好，我现在的话是去往法国北部的这个诺曼底。那这次我的行程的话，差不多是3天的时间，会分别去到诺曼底地区沿海的3个市镇：多维勒、图维勒、维莱和叙麦和欧弗勒河。我现在到了一个中间中转的地方来换另外一辆火车。这个城市叫丽雪。突然发现正前面这座教堂长得还挺好看的，拜占庭风格的，始建于1929年，应该就是为了纪念在诺曼底这个大区各种战争失去生命的这些先烈们的。我们的火车下一趟去往多维勒和图维勒的。我现在终于到达我的目的地了，这里是 Gare de Tourville 多维勒，2个城市共用的一个火车站。那我现在准备先去酒店，非常近，就在前面，把行李寄存之后，然后直接坐车去到 Honfleur。过了桥对面就是多维了，然后我身后是图维了，是他们这个有点像法国的海鲜大排档。这边是他们今天可以售卖的海鲜，10月份的时候很多海鲜都可以捕捞了，海胆、贝壳、龙虾、生蚝，待会我得吃小螺丝、各种鳌虾、鱼。我主菜打算吃一条溜热的，然后这边还可以，居民还可以在这买。龙虾比较贵，多少钱？1公斤是65.8欧。然后厨师就在后面处理这些海鲜的。厨师正在做我的芋头，我点的是6个9欧。来西。先吃一颗原味生蚝，什么都没放。新鲜的生蚝肉配着咸咸的海水。法国人吃生蚝还会配黄油。如果大家接受不了生吃生蚝那个比较腥的味道，可以放上一点柠檬，柠檬就可以中和掉这种生蚝的非常大的一部分的这个，就感觉海鲜很腥的味道。先来试一下加黄油的，我很少加黄油，但我记忆中生蚝加黄油的味道也是蛮不错的。估计是天气太冷了，然后它下面又是冰，那个黄油在我的嘴里完全没有办法和生蚝融合在一起，但是还是很香的，因为黄油它是带油脂和这个奶香味嘛。菜就上来了，我点的是一种叫做 Lieujeune 的鱼，然后它又配了那个土豆泥。然后旁边是一些应该是烤蔬菜吧，感觉像是剁碎版的普罗旺斯炖菜。热热。肉质是相对紧实的那种，没有鳕鱼那么嫩。法国人可爱吃这种磨碎了的特别细的这种土豆泥。哇，蛮好吃的这个土豆泥。它就是很多混合蔬菜，要不然就是烤，要不然就是炒过的。我今天没有点酒，因为下午还要出去玩，如果我喝了酒，我可能脑子会不清楚。希望我吃完饭之后它雨就停了。今晚和明晚我订的酒店。每晚是90欧，
位置非常好，就在火车站旁边，5分钟的路。这边有个小书桌、电视、衣架，然后卫生间是这样的，马桶，然后浴室，窗户挺大。窗户打开的话，在下雨。外面是这样的。这辆111路是从多维勒和图维勒车站开往阿布赫的，所以说会路过翁弗勒河。车在前面下课，然后他一会儿就开过来了。车票是2.9欧。港口区遇到了这么一个东西，顶部是这样的，像是有一颗闪耀的星星，底部是这样的，应该是可以转动起来的。我觉得应该也是和船运和这些船有一定的关系。我现在的话就是在翁弗勒河旧盆地，小小的港口。这座城市的话，时间历史是非常久远的，它的历史一直延续到中世纪。翁弗勒河它的地位也是非常重要的，因为它是在法国西北部诺曼底，它的话就是塞纳河的出海口靠南的一座城市。塞纳河就是从这个位置上流出法国，流进英吉利海峡。在翁弗勒河这个旧盆地的旁边，看似不起眼，但其实这座建筑应该是翁弗勒河历史最久远的了。它是法国理查国王5世在14世纪修建的一个防御性的一个建筑物。这座建筑的法语名字叫做 La Lieutenance， 翻译成中文的话，意思叫做中尉。这座建筑虽然说是始建于公元14世纪，但是它在法国1864年的时候，在战争和革命期间，然后这栋建筑大家可以看到上面的那些房子就分给了就是当时国王的中尉居住的，所以说就沿袭了这个中尉这个名字。下面的这排楼梯这些位置就是14纪的这个古迹，然后上面的那些房子的话就有一些新建和后期修缮的。在这个位置，大家可以看到塔楼，它是有一个钟在上面的。原来，那因为翁弗勒河它是一个防御性的城市嘛，又在那个诺曼底靠海，塞纳河出海口，诺曼底的西北部，对面就是英国。那这个钟楼和塔楼的话，原来是有一大个钟的。它是为了就是如果在这边士兵们看见有危险的话，它就会敲响这口钟。但是因为现在也不需要防御了，所以说那口钟可能就没有再继续保留了。就在圣凯瑟琳教堂旁边的这个街道，这里基本上每天早上都有 marché 集市，然后很热闹。我现在是下午来的，所以说集市都结束了。大家可以看到这边已经搭起这样的棚子来了。因为什么呢？因为明天就是周六，那周六的话，在这个圣凯瑟琳教堂旁边会有他们的周末集市，是非常热闹的。那这条街它基本上每天都有集市，周三的话是有机集市，然后周四到周六每天早上都有海鲜和鱼的集市。那周六和周天的话又会叠加这个周末集市在这里。如果大家是早上来到翁弗勒河的话，就一定我觉得可以来逛一下这个集市，是非常不错的。这个就是圣凯瑟琳教堂的正门，我们可以从这儿进去参观一下。这座教堂还有设置了这个纪念的这个位置，这里写着说，在1914年到1918年，
为了法国而失去生命的人的这些名字。而且这里的人被纪念的不光有法国人，大家可以看到，还有英国人、美国人和加拿大人，也同样值得被纪念。你可以在这为他们点一颗小蜡烛。圣凯瑟琳教堂和我之前见过的所有的法国教堂和很多国家的教堂都不同，它非常的不一样，就是它的主体大部分的建筑都是用木头来构建的，是法国最大的木质教堂。那这座教堂它本来是起源于15世纪下半叶的，本来这座教堂在最开始的时候也是传统的石头教堂，但是因为当时英法的那个100年战争嘛，然后就受到了一些损毁。因为战争之后整个国家很贫困，没有办法用石头去继续建筑，然后大家就用了木头，因为诺曼底地区的这个木头资源还是非常的丰盛的，然后就木头来建造了这个现在可以看到的法国最大的木质的教堂。他们很多人也叫它是水手教堂，因为在翁弗勒河这边的渔业和捕鱼业是非常发达的，然后这座教堂也叫做水手教堂，就是在翁弗勒河地区所有跟海事相关的仪式祝福都会在这个教堂举行。那每年5月份的一个周末，然后在这边还会专门举行和水手有关的水手节。这边还有一本巨大的歌词本，应该就是唱颂歌的时候大家看的。哇，好霸气的一个唱诗本。这边有一个那个演讲台，可以看见这里是个演讲台，然后它的这个放话筒的地方是一只鹰一样的猛禽的一个样子。沿着柱子往上看，这样的房顶和教堂的主顶也都是木头制作的。像是这样的建筑一定要小心防火。为什么我们国家的很多古老建筑留不下来，就是因为我们国家很多建筑都是木头制的，所以说又特别容易发生火灾，然后被烧毁。那欧洲这边绝大部分的这些建筑都是石头做的，所以说他们的可以有几百年的、上千年的这些建筑可以留下来。钟声敲响了，现在是这座钟楼就是圣凯瑟琳教堂的附属钟楼，那同样也是很少见的，就是一个教堂的钟楼和教堂的主体是分开的。那圣凯瑟琳教堂它的这个钟楼就是和主教堂分开的，也非常有趣。然后这座教堂还是很多印象派画家生活在翁弗勒河的时候，通常他们的一个绘画的主体吧。一看到这样的建筑就知道我们是来到了法国的北部。像法国的除了诺曼底地区，还有法国的阿尔萨斯地区，他们就有很多这样的牛津是吧，叫牛津式的这个建筑，就是建筑的主体用这样的木头，这些都是木头来构造，然后再混合着石头和水泥来建造的房子。前面那座也是。接下来为大家隆重介绍的这里是尤金布丹博物馆。尤金布丹的话，他就是印象派之父。为什么他说是印象派之父？说到印象派，大家肯定会想到莫奈，是不是？那尤金布丹的话，他就是莫奈的师傅，所以说我们说尤金布丹他是印象派之父，这个就是他的博物馆了。那他需要花上3个小时左右的时间去游览。那我今天时间不是特别的多，所以说就没有办法去参观了。这座博物馆除了尤金布丹的作品，像是大家熟知的
莫奈呀、卡米尔·荷罗呀等等的印象派的作家的画作都有在这里存放。因为印象派本来就是起源于诺曼底地区，那像是莫奈的莫奈花园，还有阿布河离这边都非常的近。偶遇了翁夫勒河的灯塔，一座海港城市怎么能没有灯塔呢？它的灯塔就在这儿。这里是萨蒂之家，就说翁夫勒河是这个艺术制度，不光有印象派，而且这里还有音乐家。萨蒂的话，他是20世纪的法国的一个作曲家，他被称为是20世纪最前卫的音乐先生。然后他很多的作曲都非常出名，其中最出名的有这个 Rino Bedi， 我不知道大家有没有听过，我们可以一起来听一下。然后这个的话，它的萨蒂之家的话，就是萨蒂出生的地方。然后现在是被改成了一个小型的，不光是音乐馆这样的博物馆的，也是一个纪念馆。你可以在里边体会一个音乐的世界。的开放时间是，除了那个周三，然后每天早上10点到下午6点。大家能不能看到我后面这个房子？它是一个船屋。这个船屋造的不是普通平时用的船，它造的是一艘古代名船。那艘名船的名字叫做拉莫哈。这艘名船的话是谁的呢？它就是征服者威廉一世，就是英国的第一任国王。当时威廉一世就是坐着这一艘拉莫哈，然后从诺曼底驶向了英国，然后征服了英国，成为了英国的第一个国王。它这个船屋的话，它现在就是在复原原来的那艘拉莫哈，根据一些古迹的资料，像是一些挂毯呀，或者是资料的信息来复原这艘船，然后就在那个船屋里边，你也是可以进去参观的，只不过是说要绕得比较远，也是比较有趣的一个地方。在1066年的时候，威廉当时是诺曼底的公爵，然后他当时决定要出征英格兰的时候，当时还没有英格兰，只花了10个月的时间就组成了一个有1000多艘船，然后有1万人的这个军队，然后前往英国，然后他就征服了英国，成为了第一个英国国王威廉一世。还有一个旅行团，我觉得挺有意思的，就是你可以坐着轮船从塞纳河的出海口去游览这边的风景。他们会去到这座桥，这座桥的话，它是横跨塞纳河的最后一座桥了，就是这座桥出去之后的话，就是到英吉利海峡了。那这座桥的话，它是连接阿布河和翁夫勒河的一座桥。那这座桥它也是世界上最长的斜拉桥这座桥的名字叫做诺曼底桥。是1个半小时，18块钱一个人，成年人18块钱，儿童要12块吧。今年的第1杯热红酒，他们家的热红酒居然还有热白酒和热红酒，小杯3欧，大杯5欧，让我来接一杯。今年的第1杯热红酒。我已经回到酒店了，然后今天晚上的晚餐，瞧瞧 Kebab， 号称拯救了中国留学生胃的一个餐，真的是很便宜。我在楼下买的，因为我已经非常累了。我今天早上6点就起床去赶火车，我就想随便吃一点，然后早点休息。8欧这么大一盒，然后有薯条。然后里边是面包，面包里边有肉和蔬菜，给大家看一下。
巨大的一餐面包，里边是烤肉和沙拉菜和番茄。明天的话就是去参加这次旅程我最期待的这个扇贝节，也是在诺曼底，然后离我现在住的这个城市差不多是20分钟这样的车程，叫做Villers-sur-Mer 的一个城市。然后它明天，其实它整个周末都有这个扇贝音乐美食节，然后我去参加明天的。明天再见了大家，我就先吃饭啦，大家明天见。